春晓，唐·孟浩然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春天的早晨呢，就觉得特别舒服的哦。不经不觉呢，就已经是天光了。睡醒了之后呢，就听到呢，哦，出面呢，那些雀仔的叫声哦。想起来呢，就好像呢，昨晚刮风落雨的声音啊。不知道风雨之中呢，又有几多的花呢，被打落呢？好啦，我哋而家试下写啊。